大家好，我是切切，我现在人在台中丰原，这条路是丰北街 Seven 的旁边，全家对面就是丰原体育场。我们在这里今天要跟各位介绍这一栋总楼层八楼，位在六楼的三房车位的华夏。我们前面就是丰北市场，非常的方便跟繁荣。我们这是五米的道路，扣掉右手边一整排的机车，还有三米的空间可以供车辆进出。那我们的这个华夏，它总户数52户，没有管理员，所以管理费只要缴1000块。但是因为没有管理员的关系，所以我们垃圾要自己倒。他要走几个台阶上去搭电梯，总楼层八楼，我们在六楼，一层三户。那上来之前，这里会有一个台阶，上来之后进来，我们有一个玄关，我们的客厅的门跟大门全部都是朝东南向，有玄关，鞋子好摆放，就不用放客厅。接着我们来看客厅。客厅的深度很够，所以前面是客厅沙发区，后面这边可以放餐桌，是我们的用餐区。总建坪有31.8坪，室内的坪数就有23坪，这是三房两厅三阳台的格局。我们的主卧房有开双面窗，所以采光通风特别好。这边的方向是朝南，这一边的方向是朝东，看出去就是丰原体育场。我们的卫浴间有开窗，建议马桶脸盆都要换过，因为已经31年了。那防水重做，我们的浴室的干燥度完整性会更高，防水性也会更好。过来这边就是我们的公用卫浴区，使用超过30年，建议都要整个去做一个重新的整修。那如果你重新整修，它的费用大概是抓12万到17万不等，就是看你配备使用的差别。这是我们的另外一个次卧房，一样也是双面开窗，明亮跟通风都很好。这个面向是朝东。目前的这些家具勉强使用都还行，这个衣柜的部分也都还堪用，看是要全部再整理还是要整个打掉再重弄都是 OK 的。接着我们来看厨房的部分，厨房部分这边就是它放冰箱的地方，那这些目前都只能说是堪用，建议还是整个再去整理过换过会比较理想。那出来的部分就是它的洗衣阳台，那铁窗采光罩都有做好，雨遮都有做好了。好，再来我们来看另外一个房间。另外一个房间它就有一个对外的阳台，雨遮铁窗都有做了。我们房子看出去的正前方就是葫芦墩国小。这个房子还有一个要说明的点，好，我们的天然气它是做一个外接明管，整个管线通到厨房和晒衣阳台。接着我们来看地下室的车位，我们电梯有直达地下室。我们就在电梯口前的这个 B13号的机上车位。这就是我们车道口。目前的售价858万，买到三房有车位。重点是它的前面有丰原体育场，旁边有葫芦墩国小，
侧边有花博公园，楼下有丰北的市场，再往前一点就有丰州商圈，去庙东商圈也只要5分钟。现在要找这样子的一个物件，然后又要在900万以内，目前的售价858，非常的超值，好用，小而美，赶快联络我，现在就来看。